好的，谢谢你，谢谢。那我们等行李不安检带你看，谢谢。好像在你的航班出现过，吉隆坡。
贴在墙壁上的一个空间的感觉。好，然后出动的方式可以使用，那他们出动的回馈性都是非常好的，就是还蛮顺的。啊，还蛮顺。First class 的 cabin， 但目前现在就没有什么东西。嗯，好。这边是 first class 的 room。哦，橱柜。嗯。也是小小的 luggage， 它是放在里面。嗯。前面是要坐进去吗？可以呀、啊，有机会。介绍一下。哦。进步看看可以让解析度可以再更清晰一些些。嗯，是的，但比较特别的是这边有 mini bar。 哦，是的，之后可以放一些水 carrier sparkling water。 嗯，目前都还在规划中，要提供给 first class 的客人什么样子的饮品、嗯、我们还在讨论。您也是对您的左后方，这是一个小小的真空间。哦，哇，可以挂您的耳机，再放一些储物的东西。谢谢。那这边的话就是打造一个安静自我的宁静空间，所以这边都是有一点隔音的材质，设计一些隔音的材质。哦，隔音的材质，没错。嗯，然后 first class 跟 business class 一样，就是我们有可以全平躺式的一个 zero g 的一个设计，让您可以就是，因为全平躺的话，有些人可能觉得不是真正的，这是一个储备空间。哦，谢谢您的了解，谢谢。好，不好意思。像您那一样是一个无线充电，把手机可以放在里面充电。嗯，谢谢。今天是益生菌软糖跟薄荷糖。好，谢谢。各来一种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谢谢。今天的航班还 OK 吗？啊，非常满意。谢谢谢谢。从来没有失望过。真的太好了，是马来西亚人对吗？啊，对对对，马来西亚人。哦，我很喜欢这个小饼干。真的吗？有，我帮你准备的多一些。那我们有两种，一种是一般的这种综合豆果子，另外一种是素食者也可以吃的胡椰坚果。嗯，给您带回去。啊，好，谢谢。好，然后这是另外一款比较大的袋子，这个也送给您，您可以装东西。好。但是它这个因为还是不织布的材质，如果装太重的话，还是有可能断裂。哦，还是有可能会断裂的哈。小心。OK， 啊，我有东西要给你，这个，啊，就是那个。是的。啊，好的，没问题。